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防治茄子跳蚤甲虫的改良配方。之所以说是改良配方呢，是因为去年我做了一期视频，讲了如何防治跳蚤甲虫。那个时候我给了一个防治跳蚤甲虫的有机的有效的配方。今天是对这个配方的一个改良。那个方子我以前在如何应对日本甲壳虫的那期视频里边其实是提到过的，当时是用来对付日本甲壳虫的。其实这个方子拿来对付茄子上的跳蚤甲虫是更有效，而且效果也更加持久。咱们先来回顾一下我以前讲过的两个有机的配方，一个是硅藻土。硅藻土可以用来对付很多有枝节的甲虫，比如说黄瓜虫啊，比如说潮虫等等，保护力还是很强的。这个方子也能用来对付跳蚤甲虫，有效，但是效果没那么明显，更多的是一种保护的目的。另外一种就是那种天然的除虫菊酯。除虫菊酯对于防治跳蚤甲虫、土豆甲虫、黄瓜虫还有蚜虫等等，效果其实都是非常好的。当然我指的是在有机杀虫剂的领域里边了，唯一的缺陷就是它的持久性不是特别的好，要经常的使用来控制虫害。所以我这个改良的方子的一个主要的目的就是提高药效和增强它的持久性。大家如果想了解更多关于跳蚤甲虫、除虫菊酯、硅藻土还有苦楝油的内容，可以参看我以前做过的关于病虫害防治的视频。我这里就不卖关子了，咱们来看我改良的配方。配方并不神秘，最基础的还是这种经过有机认证的除虫菊酯，然后就是改良的关键了，也是我以前经常提到大家常用的苦楝油。他们两个强强联合，就变成了有机高效持久的新配方了。我对品牌没有什么特别的推荐，但是建议选择经过有机认证的，比如说这种 OMRI 的有机认证，还有就是这种美国农业部 USDA 的有机认证。当然不同的国家和地区可能会有不同的有机认证的标准，选择你信得过的就可以了。另外我还想强调的是，苦楝油一定要选这种有机冷压的，并且是100%纯度，没有其他的额外添加物的。接着咱们来开始调配。我这个虽然是 1.5 加仑的桶，我用它来调出一加仑的量。先加两汤勺的除虫菊酯，除虫菊酯的用量是一加仑的水配上2到3汤勺，然后再加上2汤勺的苦楝油，最后给加上1加仑的水，把它给摇晃均匀。这就是差不多1加仑的量，打上气就可以使用了。来看看这些茄子，移栽了没几天，跳蚤甲虫就来了。现在跳蚤甲虫的量还不多，茄子叶上就已经有很多的洞了。看看这颗茄子叶片上边，肉眼能看到的就是有4只，还有像这种叶片背面也会藏着很多，所以喷的时候一定要把背面也喷到。看看这上边能看到的，现在就有5只。这颗更严重，如果这样下去，不出3天，这片叶子就成网了。像这种新长出来的嫩叶更是重灾区，所以嫩叶要更加仔细的保护。我们喷湿还是选择在清晨和傍晚进行，如果能看到虫子尽量喷到虫子的身上，然后就是叶片的正面和反面都要给它喷到。喷的时候尽量以喷雾的形式喷到叶片的正反面，不要让它流汤。还有就是喷湿的时候要看好天气预报，最好是2、3天之内都不要下雨。跳蚤虫是无处不在，像这种盆栽也不可能躲过，所以要及时的防治。喷药之后，这些跳蚤甲虫大概率在几周之后还是会回来的，时间取决于我们处理的时候虫害的严重程度，还有你当地的天气情况。到时候如果再出现，我们还需要重新的喷湿，这样就能保护我们的茄子到丰收了。另外我这颗金银花每年都是蚜虫的重灾区，如果我用肥皂水加苦楝油的方子效果没有那么明显的时候，我就会换这个方子。这个方子处理蚜虫的效果也是相当的给力，不过我不会用它来处理青菜上面的蚜虫，因为还是肥皂水加苦楝油的方案更加的安全。感谢大家的观看，祝大家茄子大丰收，咱们下期再见。